因为他长期的焦虑，所以他这边一直掉头发。所以我想说，身为一个先生，照顾他的美颜是我的责任。它有一个附加效果，你等它吹干之后，看你的那个手毛有没有蓬松感。哦，那么厉害！可是我的才有效果。哦，真的。我们把好吃的、好玩的、好用的东西全部都放在节目里推荐给你，请打开手机追踪 YouTube 频道，探索东海岸，我们等你哦。